Thank you.
是否曾在人生路上经历极大的风暴，熬过无数个孤单的夜晚，在忧伤的深处，你的心将破碎，感到没有人了解自己，再也无力祷告。是否曾在夜里仰望天空，点点繁星装饰着黑夜何其美丽，有时天空却一片漆黑，看不见一颗星。我们知道它们从来没有消失，只是暂时被云遮住了。它们仍然高挂在天，努力地绽放光芒。就像天上的星辰一样，上帝从未离开我们。即使艰难的环境使我们看不见他，他仍然时刻与我们同在。这是何其宝贵的应许！神了解我们的处境，体恤我们软弱，需要扶持。他召聚神儿女成为一家人，并吩咐要彼此相爱，邀请人们在每时刻为彼此代求。你知道有人正在为你祷告吗？圣经腓立比书记载，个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，也要顾别人的事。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。感谢主，在天路的旅程中，我们并不孤单。愿我们能真实经历神的同在，使我们得到安息，也能在同伴的支持中得到激励。让我们以信心仰望神，因他用笑脸帮助我们，并垂听每一个祷告。受多少，他将告诉别人为你祷告。有人在为你祷告，有人在为你祷告。你觉得寂寞孤单，你内心记得有人在为你祷告。心将要破碎，要记得有人。
觉得寂寞孤单，你内心将要枯萎，要记得有人在为你祷告。我的弟兄们，你们落在百般试炼中，都要以为大喜乐，因为知道你们的信心经过试验，就生忍耐。但忍耐也当成功，使你们成全完备，毫无缺欠。雅各书1:2-4。